Tandır çokçur tongun jihtinana Dexsulhum maratirpa konsu tağı Tandır ton bir süci çermbi Aslan barındupa tamçıdandır ısı Ariyal hayikat oğlu doğunub canırkadı Çölüvüm tağdamayı kendim tan Duvakinci canım çizim par Tamçıdır katıp dağı çürtünü toy Kualadını sevip lamarın boğuçi Dağı şurup emmiyden zügni Kuatını çimburguni cibzonti Kalson tücüğünü cüvüsaldı solu Konumsan dursun garvı kırısın Pemma karacım ben yıkırına Sozlarına unyıqtir jatsa soğu Kuaktir blama namla solvandı Zaman zibi jendugün çok nitan Tücüğü lontoğunyan biyim tamğa va Naqçuttan barabri bitir züçün Kurndi çükür toğbel honçine ba Çimide gözleri javla solvandı Hifşa kemçinin dola cipsiqtiri Çimide gözleri honçile tüqtirim zodu Oduqsaran honçine namki namcırba Zimyala bi javla solvandı Pağban jiktine honçu tücüğün çülü Droğa tarınlı cüdbi tedi konum çoğun Dirtsittondunal honçine namcırba Jigmide gelvim nyekara solvandı Şirtara gelvi tibu javala Nartar tibi wamshu khagwarı Savam pamçığı dыңlaran çölörgü Jigmide çüce wambara solvandı Toma vabjib dexsıgını butonu Mamçıl manurun sımın donzade bar Sevevlama dexsı çüceci Tambinimi javla solvandı Samçıq çılın kurun öncerem bemala Kanımzan çürkür ton bal honçine ba Ngardan alonsuda zoba liyem dillesel Yermiden akama baro solvandı Tonjidir gombi şenle ve semla po Semniderik ton cinin bir anjeleston Rama gombi tutsaderni batan Harçulu timnima şurba oğuyon Domir zelam onun berevşen çıbıçın Hüqadı çıbıtan bir gelim sana salımzada bar Sevevlami javla sorvandı Şkakson tücüyü şenci labdı solu Toncide gombar ton berevşen cilo Rıkselon orkijen kımı sallapi Şuzada domir çımtan yok batan Kanımzan çürkü oğuru roşi Chimchoktan bar ngay jibzon jan Arnyuk dihtan du jalsa kuaqtadani Chokmana sosoran kala churtuna ba Tartuk dorjin chansaran gomzadan Wogman chujiviyaji potrana Tiksunu serji kanji ngo nidi Ransam churku ngomsum tomza ba Sevlama namla solvandı Şertara zon yelna tağbatan Nartaran zin bisimnide çolvatan Vardı oduqsalarını kibar Tiksima dikşiga namji tücüyi Çenti rajide çolvar Şenji lo Namkatam nyen bisimcin tamçiki tondu Yon taqbar zubi sanji skebji yikir ngata damba Chabtaq dorjin chanchin bu kompor Kitsin danyalla tobrafsha Ti tobrafsha wichi da zuba chimbon Honsi nyentik ngondu tri kamzon lami Jalon tan zimjin danyi Jagnim chabrafshi bala Arlat ton ton, zon ton ton, juk ton ton Somyo bali Ti tombor la ton ton ngondu sonni Ani bar zon ton shabag kamnien Tilana zuba chimbon Honsi nyentik Tamushanang ngondu nam Somid blamatan bijal dinchir tawa jende jitur dubshawan dalaxsam tummu shi ngundu tumnan gurgundu nyamle nguzi chal nilam po chatong sum yo pali ti tombori ti tombola tanjur ni berkawa ari ti tombo te konde sonin na ta ni bat tumnan gurgundu la lam tamchi jerme do chavsum do wata tagbachim bu shanchum chod sim ti ba garkin digdub jonwa dorji sang gomdin tinkin soqsoq ba mandir dibji chichir taqcho ba kasil soqsoq Tobi kiranjil labshawi tabjin tarfsin babla minan jurtan chuyo bali Ti tombo soni agni ba ke kamiyan son
典礼当根本上师，祈祷当根本上师赐予以心相融之加持。愿尽虚空之举，有情父母，积生真德，师生无知之金刚持的果位，为此大圆满隆情心地，潜心引导文，普现上师言教育，潜心备忘录相结合而作宣讲。此有分为手义、任义、皆义分三。手义宣讲完毕，今天所宣的是任义。任义乃是大圆满隆情心地，供不供之前心，由无等上师无谬之口传而所作之笔录。此有分为三。共同外前行，不共内前行，修持正行之之分，接近往生法分三。而第一宣讲完毕，今天所宣的是第二。第二有分为，第二不共内前行有分为诸僧道之济世归一，屈入大乘发殊胜菩提心，清净无量罪障，念修金刚萨埵，清净水源之量，供曼扎罗以顿然断除思魔，胡沙利之积累之量，自相续生及正悟智慧之究竟方便，上师瑜伽分六。而今天所选的是第一。哦呀，对了，lâm tham chỉ chế mer do ta chấp sinh rồi chilla chăm được viva ta chấp sinh rồi xuất ta phayam ta labat ta tamba hafsha tamba ta sumyo bali ti tambo shir chu tham chỉ chế go viva chăm được go viva na tapa tela na tang do to yichi tapa sumyo na nga khond tapa tang do yichi tapa sum ti viva ta khond soni 다 대른 그 가수는 지우 충 잡선 로츠다 잠주 그 위와다 지우 그 잠주 위와다 지우 친부 그 잠주 그 위와 섬 잠주 그 위와 섬的공드 손리 잠주 그 위와 공드 손리 다 뛰는 그 yiwa shabikas samba tang di tang yil sam ka ta tun ru cham ru ku cha ngun zan tsar se gun u re ti yiwa sam tun ru yak ta ti nang ka ji terang ka sa ji chimbu ku jamjuk viva te sheba ka risi gunuri tan di jiu chimbo la samba tan di tan yil ti chapar tanju samba tan yil ta ti samgu chapar yonan ga ta ti yil se yil ta sanji chu ta gindan sam se ti ti chimbu ko yil sanji chu ta gindan sam ji la sanji ji ngo ta sanji ji chapar sanji ji viva se gunur sanji ji viva ta o timchul sanji ji yondan 추가 오다 추지 위와다 추지 연단 긴단 지 오다 긴단지 위와다 긴단지 연단 taksimri tundri somdi sonyo yok ta tinan ge terang ge kasun ndi zimdi nang ge gendan ji gindan shepa kapt telanar gindan tela gindan ji ngo tanar gindan ji viva ta gindan ji yondan sam shan nang ge ngo shepa ta kong to sonen ta tera gindan ji viva shep kapt is 今天所选的是诸圣道的济世皈依引导。皈依引导有分为皈依的分类、皈依的方法、皈依的功德和皈依的学处分四。而首先所选的是皈依的分类。总之就是能开启一切正法之门，就是皈依。开启皈依之门，就是必须依赖于信心。信心有分为净心、云信、诚信，分三种信心。之前已宣讲完毕。而今天所选的是皈依的分类。皈依的分类，小师道的皈依、中师道的皈依和大师道的皈依，每一个分类都是以
体、意乐、时间和对境而做区分的。小师道和中师道已详讲完毕，而今天所选的是大师道的。大师道的意乐、时间和对境当中所选的就是说大师道所归依的对境。那么对境呢，有佛、法、僧，分为3种。那么就是说每一宝都有本体分类和功德。那么佛的本体分类和功德，法的本体分类和功德，僧的本体分类和功德，佛法已宣讲完毕。而今天所宣的是僧宝的分类、本体和功德。那么就是说分类已宣讲，本体已宣讲完毕，而今天所宣的是分类，是在备忘录当中做宣讲。我也对，他第跟登了我的语话用到什么样的那个跟登就我的考试工作送餐的他语话是把个个的语话的啦他们年人个跟登的，他现在上学生会跟登你要。第能个当的，他们年人个跟登的，他是上学生会跟登，他们就跟登，人家能个跟登，是那个当什么都是要个，第能个他们年人个跟登的，他是上学生会跟登，是真的，你讲的讲的开始送你，但是他们就跟登，人家能个跟登全部他都是把个搞的是。今天所选的是僧宝，那么僧宝又分为本体、分类和功德。那么本体之前已宣讲完毕，今天所选的是僧宝的这个分类。分类呢，就又分为共同的小乘的声闻缘觉和大乘的菩萨。不共的这个僧众就是指持名类僧众。那么共同的小乘的声闻缘觉和大乘的菩萨已宣讲完毕，而今天所选的是不共僧众、持名类僧众。哦呀，对。他他们能够，他人家能够跟着全部下把个改变，他别人个用你出真的啦，那把他们自己更弄到更熟个人把他们自己的双龙满足那是过你。那么今天所宣的就是僧众的这个不共持名类僧众。同样，今天的文法，希望大众也是对这个文法的动机和行为，如理如法，为颠倒而如理去奉行。我也对，对那当地去年比较是，当那去些比较是，去日本年是零比较是，那么的那么人呐，更弄到更熟个人把他们去双龙满足那是go送有那里但那人个他更弄到更熟个人把他们去的这个样大把子他双龙没头个这占把当修正这个然后进来第哪呢？他这个没给哇个这个多吃他热当得到个呢，这罗马单就多花子嘛多人个进来买去对那得到个人个进来他没给哇个得到个多花多吃热当都没什么几个呢。他基比个那多花几把当，第二多把基比生个呢，他没给哇是个那多把当，这把我是当几把他们去的，他拉马当亲奥多金去做那把他们去金等的，托罗会会那样子，第二亲那把他们去讲呢，他这个。人个sem ji看呢的老那，他去吃到毛什么个多花的牛毛吧，这个毛是就有那里的呢，他的啦真把的修正，电子这样子呢，他这个电没特别的，大人吃到毛什么个往的喝人就呢，有那里呢，这他们这个人呐，让个呢，什么等个呢，这人不嘛都多进去做有啥的啦，这就把人心呐，说话人心呐。
대 랭크 다 리당 디 착당 모습 집석비 득저벅서당 집아 탐짓다 다 지금 좀 심하이나 남은 만용지 랭크 다르다게나 추 드발라 다 var치 메시스 군리 아터다 암드르나나 안조너린 샤과리 이제 만식식 虽然就是说，在听法或者讲法或者修法之时，动机和行为应该如理如法的取舍，这个是谁都在讲解。但是对自己来说的话，那么就是说这个亲近的这个动机和行为如理取舍是无法做到的。以正知正念摄受的话，仍然是贪嗔痴的这种动机所示的这种分别念仍然是居住的。因此，知故呢，以这种就是贪嗔痴的动机所示的动机行为所示的这种分别念生起呢。这种就是过失呢，这种习气、罪状和堕垢呢，在就是说上师三宝之前，就是发露忏悔，如实去做的。那你自己也是如实去做的。那么你们也同样的，比如说以正知正念摄受以后，有些时候无法做到，它仍然被贪嗔痴所缚的这种妄念升起，那么也应该在上师和金刚道友、上师三宝之前，应该发露忏悔，应该这样去做的。这样去做的话，那么以后这种过失就遗属果报无需要承受，而且就在修道中的障碍也能清净的，应该如实去做的。哦呀，这倒是我得说他那点人个告诉呢，下个去认真那个跟的现在的但的你可那这个你呢也是听那巴拉是没去实际他会第一句马上呢，你记得呢？他这个主要忙个些个，侬的听着。人个他这个东东的听着，卡上会提那点儿这个一斤，他这个控制的斤的一点接不着，因为被什么来登了有地方接不着呢，听着这个也是可是。人个晓得，我们没去，那他们知道那个，东吃些去的那，吃根这话咱们说呢，今南巴拉也是也话是没去跟的，他们知道讲着那个，但是讲着个是这个没去噻。那么以此为前行，而今天所选的是持名类深重。那么此类名深重宣讲，真的说自己也是说，不要说它的意义，就是词句解释都无法讲解无法讲解，就是不会讲解。为什么呢？其一呢，就是自己没有去翻阅；其二呢，就因为接待的客人很多以后，生起一些嗔心啊，或者生起一些相续、生起一些痛苦之类的事的话，比如说以前翻阅过的就会忘记的，忘记以后自然就是说要详细讲解，自己也是不是很清楚，能讲解清楚的。对，听出来呢，这个一个网络的这个大没特。大可嘛买，这一个梦印证对的能过那对的个呢，他这个人个但的去这边来玩起的，全部都是印的个，他点了钱那边了，我们安得到是日过呢，这个日我们当年日没去个。那么因此不光是这样的，就是说，如果要翻阅的话，那么翻阅很多书籍要讲解的话，因为时间也不均足。如果去翻阅的话，因为头痛的知过，也就是无法做到，因此知过这些都是一些障碍吧。那么总之就是要给你们讲解的话，也是不是很会讲解。我嘛俺这是那，俺去冲地些个，俺去冲地路他去年就是那上天你和他生气蛮出的了呢，这里啦，那啥都是没的，这个没的，天地sem啦登了，这个有嘛的，里啦那啥没的，sem啦登了没的，听出了这个他这个空格吧有的。뒤츠도 요늘 대 뒤츠 리라 나짜미 셈라 등을미 콤급도 윷 어디런 그 셈거다 잠바세 고나는 루리가 지금 살 뒤다초 달라는 그런 그투 셈, gum, drip,
대 톱고지 잔지 연습다는 디다소 마톱 리로다 슈hul다 나외다 쪽남바다 떨다고 원데 쩌쩌 손살티는 대 투바 메히 삼바 메히 곰바 냠슬린데 치기다 치기 떨다 랑라는 준 침보지 역시 那么真是这样的，因为自己从这个12、13岁开始至这个20-30岁之间，身体有没有病痛，而且就是说相续也没有任何痛苦，没有痛苦，而且这个时候又有时间，有时间，那么这样以后就是说这个时候的思路也是比较敏捷的。那么虽然是这样，但是因为就是说懈怠懒惰比恶有所缚之故，那么就没有做到闻思修，那么这个都是没有做到。因这样之故，就是说这个时候因为相续有没有病痛，那么就是也没有任何痛苦，而且就是说时间也居住，而这个时候呢，就是没有做到，就是说这个过失很重的。我也这么着这，但带一个假设，tu sam gom jub zazu yisam na，这他这个力啦，人呐，这是个拿啥秋这个嘛的，他这个力呢，tu sam gom的秋马的吧。tim chulana semla na ta chi dungal arna subaze na tundu yak tim chulana kumkab yinna mek kumkab yinna mek ti tang ta lorik se gunra rigpa yinna ta lo chim sondik rigpa yinna maksar sondik ta 투섬 건두지 예제나는 다 신그 차르치나 단네 민 다르간 추도는 레로 나오는 그 원도 지금 로 뇽세 금부 코르손텔라 조박살 그 찐두나 마르토고 저 다트면 로트민다 dim다랑다이나 든지 손다스 现今的话，像闻思修做实修的话，那么就不允许了，因为身体虽然说没有很大的病痛，也身体也不允许了。那么心也是重重的痛苦，也不允许了。那么时间上也是不允许了。那么此时的话，那么就是想做这个闻思修，这个时候的思路也是不是敏捷，为是年龄也大了，因此之过就是说，这个时候只能就是懊恼懊悔。dimdari rini ta chinan ba ta tandana yon tamchina lo nyon chimari choma ta na lo nyon chimari ta halam lo nyuh yanchu ta ngapchi manchu dimda ta parchi dimdari ya tendi kon chinan ba tarta ka kaps chinan ba kon ndirta ka vlama tang chu tang rung lila na chami semla dungal mi rang la titsu yo lori na tozo zona na maksar na maimba dimzikon charchin zombie kas te zagzub yidada na te chu de dub tu sam gom dub zaz yigo na martok jagas te ninsizgan te lama da charti hauzina tontak meneri chudang charti hauzina ke tontak meneri rang lila nasa yoda jummatiti hauzina ke tontak meneri semla dungala yoda dan chudum jil ron metik hauzina ke tontak meneri ti tanga nana te chika tuk sona 추만드나 하우지니까 돈도 요는 말이 다르다 잡고 건도 그 뒤쳐서 어리지나 뒤쳐서 리니 남바 탐치지 투섬금 줍달라 자즈 이다다 잡고 리로타 그나무야타 슈르그 원도 돈문인 그 而现今的在座的大众所年轻也算不上年轻了，就是说20岁以上、50岁以下。那么这个时候就已经遇见上师，也遇见殊胜的法了。那么就身体也没有病痛，那么就是说相续也没有任何痛苦，而且有居住时间的时候，那么自然就应该谨慎的去闻思实修的。如果这个时候没有谨慎去闻思实修的，一旦
没有上师的时候在懊恼，那么就没有意义了。那么就是一旦与法离开的时候，在懊恼也没有意义了。那么疼痛的时候，或相续有痛苦的时候，或者说你的这个思路也是说很愚钝的时候，这个时候懊恼也是没有任何意义的。同样的，临终的时候在懊悔懊恼也是没有任何意义的。因此，之故呢，现今是最关键的，应该最谨慎的时候，应该如你去做的。나오야 다 리로다 슈거 거만데 뭐마 또 뭐니까 마르고 자가서 대 치르토다 셀메크 셈라 등을 제치이네 조바 제치이네 투성 공주 마트나 셀메다 선인 흑가거는 셈라 조바 제치이네 흑가다 선인 때 흑값스 거는 때 조바 제치이네 그는 와르도 근조 바치치치치는 조너린 다르다니 리로타 나와야타 슈글 고마타 다또 만인지데 처마랑에 차잡느리스 因此，这个现在就在提醒和教诫大众，不应该被懈怠懒惰所缚，而应该做闻思修的。因为上半身的话，那么下半身如果没有做到，就是说闻思修，而就是说懈怠懒惰所缚的话，那么下半身比上半身更加会痛苦的。同样的，就是临终比下半身更会痛苦的。不光是这样，这个中阴比这个临终更加痛苦的。因此之故，希望大众不要被懈怠懒惰所缚。现在就在提醒和教诫大众的。응스땅아뜸 연거는 그거는 응스땅아뜸 연거는 나로 주인이 죽섬존때 다 녀흑 셈라 등을 채는 녀흑니 섬측 셈라 등을 다 섬측니 집측 등을 때 등을 찌찌찌찌찌 마르고 자가 등을 찌청한 조지 메는 더 찍게르지나 랑그 로뇽 타소 라마 요피카서 담 요피카 드발라 랑 요피카스 리로 나온 거한테 코르손 디스팅그리스 那么对我来说，现在已经期限了，就是说从23岁开始呢，就是20岁更加痛苦。那么从20岁说的话，30岁更加痛苦。对比这个30岁相比的话，40岁更加痛苦。这个就是为什么？这个就是说，因为有这个时间，而且没有疼痛。这个就是说，而且有修持的时间，遇见法，遇见殊胜的法，遇见殊胜的上德的时候，因为被懈怠懒惰所缚之故，这个痛苦会越来越重，没有说越来越轻的。哦呀，点的艰难吧。그 로치촌다이나 우체가 파르치가 로치촌다인다 요요느리다 로치롱 대 고아물론나 요요느리스 虽然说我们的年龄好像是相似的，但是虽然说你们的有些年龄虽然很大，但是说无法领悟、无法体会的仍然是有的。哦呀，对个，你的第谁估计去给人，但是你去没去给他呢？他让个자기 총이 되어 지난 발라 지, 제, 더, some 거니 대 샤거는. 회나타와 달로그 가서 혼돈도 샤지다오는 다 야지 총총즈가 대 직사르그 회차 튼는단다지 이다 지난 발라 특거는 리고는 야지 총총즈라 회차 튼는단다 대학담나가 합다데 대위 뇽뇽리 잠리트 특거는 다 다른 더 따와서 더 로너지 로너마리 다른 뒤에는 어떤 잡스 자치즈 틀루전 영 다른 뒤에 저는데 지금 바야르 리리 근데 그 고알론 소디건 문주 착식 같은 거 다르다 야지 총총스가 라 칭지세거나 뜸다 뇽뇽리 대응이 잡리 특건 다른 문주 몸이나 반디탄 거 자즈지 따로 인도 지나 용도 지시데 용 티탄 다른 문주 착식 때문에 뒤어단 잡지 뒤 야치즈 그거는 샬루요너리 다른 때 란니 같은 거 지나 바그 자즈이 년도이 곰도이 고알린도이나 다른 섬 같은 거 착섬 같은 거 뒤에 쪄나단 잡지 야치즈 오는데 도 지다 망 탐치 쪄는데 고온도 지금 어떤 티치즈 자치즈 샤 요요너지 요너리 대랭이 지나 바랍샤지도 뇨뇨다 디디자랑 칭지 지금 희사히 미히자미히지데 쩌런 요너리 지나 반디탄 거 당문조 착식샤때 잘티는 쩐다 작나 말 거는 전혀 말 나는 문조 착식다 맞아 차르니 섬 대문조 용수 적바담 지티 희사나 회찰이 난 키라지 주요는 용덕 바자는 좀너리스
那么为什么要这样讲解呢？因为这样讲解的原因，就是自己虽然懂得不多，但是说广中有的会详细给你们讲解的。比如说一个小孩刚这个入学的时候，会详细讲解的。那么这个就是说这次详细讲解以后，那么仅此够不够呢？是不够的，因为此次讲解只是说是一个刚入学的小孩般的讲解般的。那么这个够不够呢？是不够的。那么接着还要讲解的就是更广更深的。那么这个够不够啊？不够的，还要第三次的更广更深的，就是说精虚窍诀结合来讲解的。那么我也是这样的，就是说，如果你们此次讲解的只是说是词句上的简要性的讲解，以此为基而实修的话，那么就是说。并没有打算就是说讲解个前行就够了，不够的，而就是说接着还会讲解继续，而在实修的话就是精虚窍诀结合，而就是更广更深的可以做讲解。如果你把这个前行你吐的话，那么对你的这个佛法就基本上就是可以说你是一个智者了，应该是这样。同样的，你们也不应该说此次讲解以后说这个前行就可以了，不是这样的。那么接着还有更广更深的，也结合精虚窍诀更广更深的，那么继续还有领悟的，还要讲解的，应该是这样的。对。考试也在那，你拉马不去了嘛？这个不亲，这就是你讲了，你年纪个吃的这个确实下岗的，年纪就下岗的，第二个是可能把他们这个吃出个当个哈让你吃西到西边的你吃的现的，吃西到西个哈让吃你当玩的可能把他们这个他mun drone他呢，安迪拉马人不这个。但第这笔销售，第开始可能把他们这个mun drone当认识，但第这个呢，他们学mun drone，第当部通过mun drone呢，总的第他们学mun drone，他们能够mun drone，他们这个当个装了么子，我那得可能把这这个，但第讲这个他的，马上，kira么样看，kira么样看。हालम जोसर ननाम खम्बो लामा ट्रक जिंदा निजा समझा योकतन ती ननाम खेरा मो योकतन तारों चामड्रो को नैना थक माचुपा ता चिग ट्राई गोसा कुआ तैंसा बुमालन सा मो योजिसे कोना चामड्रो खेरा चिमजिना ता चिग चामड्रो को यों तक बाज हिसे कोना मुमा कामो रिदा योंदा तिमंदा रिनी तेंदी कोनन दी दारता चिन्ना बाकन दी चामड्रो को सिगतंगा मार लो न्यूख चामरे कोई चाला जो लो न्यूख चामरे ते गुम न्यमले इनके तारों चामड्रो तंग मिखिसा मो योजिद्रा तेंदी चिन्ना बावचे छाक सिगतंगा दा चिगिरे ना那么，比如说，现今我在给这个就是喇嘛仁波切的信者，就是男众或者女众教母，在讲这个耳传窍诀。耳传窍诀是从9点钟开始讲到这个11点钟，11点结束以后就开始在这个就是探讨，就是说这个前行、如坐前行或者共同外前行、不共内前行的这个法义，就是如是在探讨。那么虽然这个就是喇嘛仁波切的信子当中有很多堪布活佛是职责，虽然是职责，但是对这个尤其是这个皈依方面的，仍然就是已经就是20年的闻声、20年的修行，但是对这个皈依的这个断定，就是究竟的实义，仍然是无法掌握，仍然有提问的问题。因此，这个是这样的。那么，更何况你们呢？就是不是说今天听闻一次就应该满足的，应该说是长时间去问，长时间去试，应该是这样去做的。这罗蒙了，就是因要跟大人这个讲论的那个，先进的那个，听出了那的但die kanon die taken mo dan me je dolan je yokagen we zeg ik dan geen maar in zazubje nyona tsar mo z geward ich tu der jiz 那么虽然他们就是说闻思了很长时间，实修了很长时间，对这个就是皈依和发心和这个动机之上仍然有疑惑，还要有断定的，就是说如是要商讨的地方。更何况你们，那么就不应该就是光是听闻一次就应该满足，应该长时间去闻和思和实修的。对，他直接这个没，他怎么这个没啥？我听说了那没去啥这个没，草马hin的人的马hin的打的，草马没hin的他怎么真的没去啥打的呢？hiyo呢打的是，
如果你相续没有任何疑惑或者没有任何提问题的话，那么说明你根本就没有懂的。如果你的相续疑惑很多，问题很多，说明你有戏掌握了。呀，对门这人呢，大家人开始人是能够跟得上不得，但的多的那个你有那个难打，上个生的就那个上多几特把生的就得的是那个的是。今天所选的是持命类生众，持命类生众就是经和这个密咒金刚乘，人能多，就是先和密咒金刚乘，而此是属于是密咒金刚乘的。上那个生的就得的，但多的那个你有那个天那个，那个得了那天跟得的了，人是能够跟得上的，实际只要的什么。当波实际主要的什么叫当波主要有个人举办啦，那个人呐，动作咁就个，们是他们的原因比，主要比当波他们那边玩啦，مرتب بچی رنچین جوندن جوبن نام تا جلو وانسم تارتن ترشا تونسم تمشي با تومني شاد جد رانم جي تامسك نمبر تبا جدم با منشي ينريسو。那么此是属于是仙和密当中的持命类生中，属于是密的生众。那么密的生众呢，就是说。思绪、心绪、瑜伽绪这三外绪中，首先这个入于思绪之门的，就是作为这个密宗的话，誓言和入门就是能成熟的灌顶。因此呢，思绪呢最开始的时候共同的明觉灌顶，就是这个灌顶呢包括不动、平随、保生冠冕、无量光、金刚杵三种灌顶。那么即行做这个沐浴、擦拭、护持。接下来呢，以思绪知道的这个清净誓言守护相续是能成熟的。哦呀，对，但是清楚这些呢，人生能够简单性的觉得够呢。人生能够简单性的觉得，他起码是个样，人生能够简单性的也是呢。人生能够简单性的觉得，会他简单性的觉得会呢，那上个呢他托马斯个呢他实际主要的什么子，实际主要的什么不的什么。实际主要的什么叫当波的，个呢？实际主要的什么叫当波的？只要只要瑜伽是那的的，只要的什么的的，你下节学节难就节的这个对不对呢？他节的。شاجد شو جد نانجر جد نانجر لنا ميبير جد سي تنجو ده جد جندا شنا تيمدا ري تين دي كوننا تا شجد تيور دي سم زيننا كتومبو ترياتا أباتا يوكاسي سم زين تا تينن كتومبو ترياسي جنبو تري ترياي تريا كنجو لا رنغ ينا دوم تشكم تيور غورن جبالا رنغ ينا دوم تشكم جوجو مشي وين ريسون تاندي جوجو زيناندا واتيم تشولن دوم تشك زيناندا مشي جو وين زيناندا تونخشي ريسيكو。那么什么是持命类生众呢？那么持命类中这密宗的持命类生众，首先就分为这个思绪、心绪和瑜伽绪和无上瑜伽绪。而此处首先所选的就是思绪、心绪、瑜伽绪外三绪当中的。那么首先就是入于这个思绪之门。那么作为密宗的话，就是誓言会入门。
就是能成熟的观点。那么这个就是实验或者入门或者能成熟的观点，都是一个意思。我的Jubala, ta Triak Gur Jubala, and Jugos in the Tan, Teochaka, Huerna, Chuchi Gur Jubala, Tombo, Jamdruk, Dombad Castle Go, Zindenda. A Terta Gente, Triak Gur Jubala, and Jugotalanate, Munshit, went gonnery. They went in a chonnery, and Jugos in a chonnery, or Dom Chosi Gonata, song. Dumba, the Herdum, the Tombo Lindsay, the Choga, the Wayne Bishanandala, Dom Choga, Sceneries. 那么就是如于实虚之门的，之前想讲过，如于佛法之门的属于是皈依。那么如于俗虚之门的呢，就是属于是能成熟的观点，也可以称之为入门，也可以称之为实验。那么总之入这个就是密宗之门的话，那么必须要叫做依靠依归，而就是说受这个实验的。哦呀，对。Tatela Triak Tombon Jugola Tamunk Rupi Wan La Wan Sum does in the song Rupi Wan La Wan Murtuba Chio Wans Ranchin Jordan Jobin Wans No am Tai Turuka Wan Sum the Kurtada Titadela Tatin 这些中生的几把托巴拉是古努的托巴拉当地这样个东部东出工就过没是叫问的意思。那么首先就是说入实虚之门的话，必须要得到这个共同的明觉观点。这个明觉观点包括3种观点，就第一个就是不同病髓观点，第二个就是保生冠冕观点，第三个就是无量光金刚杵观点。那么戒行就要做到沐浴这个茶室和护持的。如是做的话，那么就是说这个就属于是这个入实虚之门的这个实验或者是能成熟的观点。哦呀，对。Ta shajit ranlam ke tamsik number te ta munshitam jugo want to ni ta shajit ranlam ke tamsik number tabak jit domba te shajit armshi in res munshi ke once gunan jugo sin teres 那么如是呢，就是说得到观点和这个实验的，就是以实虚之道的这个清净实验守护相续，就是属于是能成熟。哦的，但是他就是讲单吧，娘是林巴拉，参记的参密节南就是西巴马多巴，节日到做人节，他这个带来的呢，他你的没得有那马里斯没拉松。那么实修能解脱的窍诀呢，也就分为就是有相和无相的瑜伽的。那么除有相和瑜伽以外，除此之外，其并没有升起之地和圆满之地这个名词，在这个实修当中是没有的。哦呀，对。东本参知节南就拉，年嘛但那参没是滚巴当，说滚巴当。soba ngakji toni de janshen toni de nieji son de jubali de zheya la zhuk cel de gomjen dag tam sik senhua zhentang la yi senhua jiu cel de gomba de tang yi ta de ji cel de gomjen la shik sorjen tam sik ba mu ba mi per de dejen YouTube 的格什节日啥些，去当上转了所有的学别，男性呢，这等这个热巴的，慢慢让巴巴的，所以我当话说，这边参马上过来的，啦所机性的意思，所机跟的是，人家那个，但跟那个所机性的就得意思。那么首先是有相瑜伽，就是按照尼玛派就是修15量，以这个藏巴拉就是周把万法观成空性，由空性大悲双音中呢，就是观修实虚的6尊瑜伽的6本尊的，并且把自己实验尊者和智慧本尊就观想成主仆的形式，也就是把实验尊者和智慧尊者观成他体。
就是其中本尊，实验尊呢，就是属于无缘之中，厚德之士享用330天的食品，以沐浴清洁行为为主的。一直到就是修行所依的这个画像，就是小烛烟开，油灯自然燃起，方向四处善意等等成就相分成。那么之前就属于是凡夫，也就是说持名类生中的凡夫生中。我的他得到的但的khi cái nam đồn na ya ta na chan chi tan chan mi chi nam jur se je ma to je cherim da zogram se je nde nye men ris tan chan chi chi nam jur la nye ma tar na chan mi je gumba ta wo ti tan de la soba wa ngar je toni te jan jan Tony the near G's Sonton Jubale, Trial had tricks it and a Ndricos, Yim Jitan, Chilango, Jan Chanda, Tarker, Tum down, Rimba, Huntown, and the Trial had tricks in the Gums at Yorkton, Nimatank, three had tricks at the Gum that Dear Tower. Gum because of the Tamsipa Gum. Tamsipa sing the Jokerna, Trenta, La Yipa, Sanqua, Jew Saltaonata, Gum that an deal Hatan, deal Rantan, Harnicatonata, Zenga Seguria, Terta, and Torment Segunana, Chapter the Tid, Jew Salta Gumbati. Tam Sikba, the Yihipa, Tatit the Gumse, 30,000 on a gum that Gumse, and Ha Sixo Surgeon. Tam Sikba, Muba me per town and Tarna, 30,000 Denaries. 那么这个应该懂吧？就是说，那么这个思绪呢，就是分为这个有相瑜伽和无相瑜伽，而且在这个有相瑜伽、无相瑜伽。除此之外，就是根本没有就是神奇之地和圆满之地的名词在思绪当中是没有的。那么首先就是说这个有相瑜伽呢，就是按照这个尼玛派的话，就是修十无量的。十无量以上呢，也是张巴拉这个周巴万法观想这空性。那么这个空性呢，又是空性和大悲双运当中就观想思绪的六本尊。六本尊我不是很清楚，也就是说文字或声音或色本尊，总之就是六本尊观想。观想知识呢，把自己就是把自己观想的这个智慧尊者，或者说把这个本尊去观想这实验尊者，或者把本尊去观想成智慧本尊，也就是把自己观想成仆人，或者是智慧本尊观想成主人，也就是这样，实验尊者和这个智慧尊者观成他体。那么其中本尊就是智慧本尊，其中以后呢，那么实验尊者属于无缘之中的。哦呀，对。他第个是得到娘生来的，几头得那个什么的啥子，去当总tra la sopa，他下几个做的学别，男性那他得到 drifting， 追个下巴他买没让巴巴他，水节俺当完了 sopa 他让巴巴说的听着那的，这边当时马上个话的的 drummery。Undertavla, Jupitan Song Capsatella, Surti is the Ginden Senderis. 那么如是修持以后，就是厚德之士就要享用330天的食物，而且是沐浴和清洗行为是最为主要的。一直到就是说所谓的这个修持之士所谓的画像，或者说比如小烛烟开，或者油灯自然燃起，或者这个方向四处这个三义的这种成就。之相呢，就是没有呈现之前，那么就称之为是这个凡夫身中。我这，今年我这不弄啊，到年的多数就认真整呢，人生就理想通呢说，他人生就理想通年的，这个我这不来说话，今年没去这个玩的冷着呢。Tara Risam Durgins and become Tobate, Tester Yamslim becomes Rinzanungur Gindan, Ringapata, Ringama said that Zeneris. 那么
随后呢，就是取受悉地的同时，成就欲界色界的持名果位的面见三部本尊的，与此同时修行殊胜悉地，一直到16世之前修道，那么最终呢，获得三部金刚持的果位。这般实修的新人，取名为密州的这个持名魔，或者持名勇士，或者持名空性，那么就是类僧众。我的都。re ngutub lewa tang son tene ngutub lewa tang son yatana nan dribi tak ta shon tene dribi tak shon ne te ngutub lewa tang nyam te te ndozu ke rinzin timni son ta ta ndozu ke rinzin chip sing du jita ndozu ke on ta sim se gunare ta ndor nan tangen zin te trip da riksum ki li jalm thwa tam nyam te son riksum ki la sing du ya tana ne merkyo par ta ranchin jong den da nawan thai sim ji se ne me riksum bo tak sam bo lai jalm thwa tam nyam te ti chok ngutub la journée ti mutsi chitu ko war ta lam journée tene mutsi chitu ko war ta lam journée thara rismo dorjin zamba ko komho toba tertar nyamslim bi konz telana ta rinzan nang rinzan nang gendan ngaba ta ngama si de tarta rinzan nang gendan sing du jet ta tim zan ne te ngunzan resi 如是成仙成就相以后呢，就是之前所选的成就相，这个成仙以后就是收取悉地的同时呢，就承接欲界色界的持名果位的。那么此处的这个欲界色界的持名果位，也就是欲界色界的禅定。如是这个得到这种禅定知识，会面见三部本尊。三部本尊是之前所选的，是不动佛，或者是报身佛，或者是无量光佛，应该是这三部吧。就是面见三部本尊。与此同时，就是修行殊胜悉地，一直到16世之前就要修道。那么如是修道以后，最终获得三部金刚持的果位。那么这般实修的行人就取名为密众的持名类僧众的。哦呀，他得到了人子能够简单生的的定子的事。那么如是就称之为是密众的就是持名类僧众。哦的，对。但当然了，既然说他当然我这个一直空空的没。哦呀，他当然当然这样做事。今天法就讲到此。sonam de tamchi de zuba ni de toni ni be janama pamchi je ga nan che wala tuba tribin sole do a do go Oh